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使用万用板进行焊接单芯线的练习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请先帮我们按赞、分享跟订阅，记得开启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的通知。先介绍今天会使用到的工具与材料：斜口钳、尖嘴钳、一致起子、万用板、焊锡、单芯线，还有控温烙铁。万用板最基础的练习，可以先从焊接单芯线绕工字形开始。在开始焊接前，要先将需要用到的单芯线拔除外层的绝缘皮。如果是使用新的线，能够非常顺利将外皮除去。但比较旧的单芯线，内部的铜可能有点氧化，表面的摩擦力增加，想要去除绝缘皮相对困难些，这时只能慢慢去除。拨好的单芯线弯曲不直时，可利用尖嘴钳夹住线的两端，用力往外侧拉，大约延伸1至2 mm 后放开，便可使线变直。但记得不要一次拉超过3 mm 以上，把延展力拉光。若是过程中线又弯曲，再次用力拉直，就会导致线断掉。焊接单芯线时，先在第一个焊点上融化适量的焊锡。待焊锡冷却后，约1至2秒，再次加热焊锡，并将单芯线放到焊点中，冷却大约3秒后，再轻拉一下线，避免空焊的错误。遇到需要转角的部分，可以利用斜口钳夹住转弯处，将线的另一头往内角弯曲，再把线拉回需要的角度，然后融化焊锡固定。也可以使用尖嘴钳协助操作。在焊接过程中，线若有翘起来的情况，可以利用镊子、一致起子或指甲压住，让单芯线平贴于表面。相同的技巧也能够用来调整线的位置，使单芯线平整对齐。接下来就是把整面万用板都焊接完毕。焊接完整面的万用板，就完成这次的练习了。一个好的焊接，焊点表面要圆滑，锡量必须控制得刚好，单芯线则是要保持直线，并且平贴于表面。想提升焊接技巧，只有多练习、多训练手感，才能持续进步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点个喜欢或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订阅就能看到更多更专业的影片。记得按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的发片通知。有其他问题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快回复您。